那但是当然，曾医师也提到另外一个问题哈，倒是我在想，这可能是刚好也在直播的民众里面很值得听的，就是人口越来越老化，很多人就是多重病症。但我们一开始要找到一个出名的好医生的时候，到底应该怎么找？现在一般的，我带小孩子看病啊，看到这边都是写小儿科或是耳鼻喉科啊。那我自己以后如果像血糖也高了哈，血压也有时候也都偏高，我要看的时候，我是应该去看这种小儿科或是耳鼻喉科来当做我的家庭医师呢？我也会有这样子的想法。OK， 所以。署长建议说，可以请我们邱泰勇委员来回答一下这个问题。邱委员先前是家医科的，医师也没有这个学生书嘛就好了。自从30年前总医师的时候就开始讲这个观念了，讲了30年了。走那书才那个，只是真的要提一下啊，刚刚那个执行长所提的问题，我想，我们过去就是专科就是训练很多嘛，然后到基层也是都是专科挂帅嘛哈。当然他们长久以来也基本上大家处于来看，啊无妈妈是咱看一下啦吼，啊妈有啥问题去问一下，搞不好大家旁边家庭医师，虽然伊本来是哪一科的哈，你去观察，其实很难坚持说是哪一科的哈。那么所以我们在13、14年前，9儿以后再推社区医疗群，其实是 recruit 的各种，只要是你在基层愿意当家庭医师的，我们都欢迎进来。当然他需要受一点训练的实施，那个时候卫生署还亲自提供经费让来训练，真的非常用心。所以那时候就行，而且医策会还成立一个专门的小组，一直在改进。我从各种角度，所以真的那个时候有下了很大的苦功，才有今天还有400多群的一个社区医疗群，慢慢形成我们基层医疗的能够发挥基层医疗核心价值的一个所在。这里面很多其实不是一定是家庭医学科，但是你担心啊，小儿科我老人可以看嘛？各位请放心，医师本来从训练到结束，训练到考到医师执照，所有的训练基本上都是相当都有前人照顾的，尤其现在的医学教育又是在改革，当然慢慢的他的训练，现在的训练也有改善了，即使说内科、外科在前人照顾方面也都会注重的。那何况他经过几年以后，那个一直不断的进修，一直以病人为导师不断的进修。其实他对90%，我相信第一线的疾病是可以控制的。我举个例子啊，你知道我们现在立法委员看病最多的是去哪里？你慢会，这个那个我这样讲会不会有广告的效果？可以不录也没关系。不是医务室医务室我来去小拍先。某个地位开个闹有些，竟然连台球绷带也没有啊，这什么都没有啊，那可是说感冒说客流感有没有？绝对没有嘛。所以我的立法委员每次我跟他讲说，一处理然后上面大声音那老人，我要去对看病，我去某小儿科，因为他看诊的时间刚好可以配合你说，有小儿科，我说这个老人你去看看看了又那种满意度，就全家都是他的，就到家看，不止一个立法委员，已经好几个，包括我们苏院长也是一样，现在开始看病都到那里去，他原来是小儿科的，所以为什么这种新的，就是他有这种 commitment， 对他社区的民众愿意这样看，所以不用担心。那以健保的体制来讲，如果你要找社区邀请，其实健保里面的网页都有，你可以在附近找到哪些，那个。家庭医师可以上网去找，如果没有的话，其实我们当时家庭医学会也有提供你，如果真的要找，也可以问家庭医学会，我们也可以帮你找这样子那基本上你要看所有的基层医师，其实现在都有一定的水准，当家庭医师应该都 potential 上面都绝对没有问题。谢谢。那可是这个问题关民众怎么选家庭医师不知道是署方在整个政策推动上有没有其他的想法？毕竟我想。医疗资源一样比方说在台北跟在台东，应该也有资源的分配跟医师的
专科的领域啊，很多的差别。那或许医师都会知道说，因为受过训练，刚刚那个邱远提到的一个家庭医师的照顾计划，那都有受过训练才能够来加入这个计划，但民众不晓得，民众也看不到。甚至我记得上次郭老师举办的座谈会里面，也有一个调查数据显示，刚刚讲说有10% 的国人有加入这个长期照护计划，但其实里面只有再有2成的人知道自己在那个计划里面，也就是实际上真正有效的国人可能只有2%，只有2%知道自己在那个计划里面，所以民众怎么选？民众怎么去找到这个触屏的好医生？对啦，其实我是觉得很简单的一个想法，其实报纸里面写的名医不一定就是最好的医生啦。说出来很简单，其实每一个医师他要得到病人的信任那当然有时候因为我们台湾话在讲信息很猪狼你碰到什么样的医生跟你很能够呢？但问题是一个好的医生，事实上他是需要一段时间才会得到他的口碑的。那所以说我觉得说。当然，你自己假如是你就近你要找医生的时候，还是需要就是说跟你的那个就是跟你的朋友、跟你的邻居大概要打听一下，因为目前我们健保的 APP 是这样，你可以在你的住家附近有哪一些诊所，你都可以知道。然后我觉得这里面每个医生他当然他有一些专长，但我是觉得说可能你还是要打听的，因为你毕竟不是每个人常常在生病嘛刚刚我们在提到1年，我们目前的统计是1年在看病到12次左右了那所以说，假如你真的看病。那就是去找到那个合适，可能是需要打听的，因为这个就跟你在跟某一个人交往，这个人到底好不好？你没有打听，你真的很难知道，好不好？因为我就有人说他是教授，其实我上次讲教授不一定是好的医生你知道吗？那教授也不一定是好的院长。对，所以说我是觉得那个就是其实可能好好看病人最重要了。就像他以前说我这个教授也不一定是好的健保署局长对不对？说我都是接受教